好，一样哦。我们接着来看啊，因为我们今天的话等于是第六次上课哦。那前面几次的上课内容，其实是在上面都有了。那因为其实哦，讲的算是还蛮多的哦。那最重要还是需要回去练习啊。那上个礼拜的话呢，重点哦就是在那个档案如何读取跟切割部分哦。那另外的话呢，哈，我们也讲了一个范例哦，就是那个全省邮局地址的合并啊。那当然呢，如果你要把那个，比如说我们有25个档案哦，要把它快速的合并在一起，那这个部分的需求其实还蛮大的，因为其实常常会遇到就是说我们有很多那个小的档案哦，那个档案部分的话，我们需要把它全部合并变成一个独立的档案，那这个时候当然哦，如果你土法炼钢来做是也可以，但比较相对花时间哦。那所以如果我想要利用那个 Python 帮我做这件事情的话，那第一个的话，我们会利用那个像那个 OS 点 work 的方法哦，啊，特别注意就这个地方会需要 import 一个 OS 哦，啊，里面引用那个 work 哈，哦，这个方法还蛮重要，尤其是 OS 这个模组哦，它除了那个 work 的方法之外哈。哦其实它还有别的方法，OK，那也可以提供我们针对那个档案处理方面哈，可以做一点事情。它应该是那个。那这里的话哦，比较特别的地方就是那个 OS 点 work 这个方法哈，啊，另外的话，其实我们上个星期主要就是说，要怎么样可以哦，就是说快速的把这些档案全部都把它合并在一起哦，那里面当然第一个我需要哈用 OS 点 work 方法，那这个会得到什么？我给他一个资料夹的名称，那他就会告诉我说，这个资料夹里面的所有档案的档名跟副档名。那我有档名跟副档名的讯息之后，哈，那我就可以用 F 那个 F 物件，你们 F 等于 open，然后呢去把那个档案给读进来。OK，那里面的资料读进来之后呢，哈，那我可以再把它写出去。那写出去的时候，其实就是一边读一个之后的话，那写的话是写到。O 点 TST 嘛，那这样的话呢，等于我开了25个档案之后，那势必我就可以把25个档案的资料合并到一个 O 点 TST，OK 哈。那另外的话呢，哈，当然这个地方其实就很蛮好用的哦，所以把它这个合并在一起的方法啊，特别注意这边有一个 append 的模，就是附加模式，也就是说呢，哈，我们写档的话，之前是用 W 模式，就是一个 W 了哈，open。括弧档名逗点后面本来是 W，那如果你用 W 的话，它是叫做复写模式。复写的话就是会把档案盖过去，所以我们就用 A 模式哈。啊，这个地方当然就是一个一个把档案合并在一起了。哦，所以其实这一招还蛮管用的哦。啊，另外的话后面哈，我们如果说用爬虫的部分的话，也是类似。其实爬虫网络上面也有档案哈，就是说如果它把档案不是放在我们自己电脑里。而是放在网络上面的话，那其实也是一样，可以把它开起来。那开的话，就不是用那个我们 F 等于 open 的那个方法，而是用另外可能会再需要一个套件叫 request，哦，后面会讲 request。那这个 request 哈，意思是说我需要 request 嘛哈，我需要那个网络上面的资料，那我就怎么样把它这个读到我的这个Python 程式里面。那我可以再做后续的事情哈，那其他的话还有就是说呢，我怎么把它做？除了可以分割，可以合并之外哈，还可以把它做分割哦。那分割的话呢，其实就是用 split 了哈。这个当然合并已经相当复杂了哈。那如果要把它分割哈，那也是一样啊，就是用split。那切割之后的话，再把它放在串列，那串列再配合回圈。所以我一直强调串列配合回圈。就可以把那个串列里面的一个一个里面的字串哈，通通再把它读出来之后，然后另外另存新档，存档，就会把它怎么样呢？一个一个又把它回到就是说它单独的状态哦。所以上个礼拜的部分的话，基本上哈，我们就是我一样是把它放在我的地点底下了啊。所以这个地方的话呢哈。上星期的部分是这边有，我是有两个档，一个是合并，一个是分割，好，但我们把它可以把它，好，可以把它，OK，把它开起来哈。那一个合并，一个分割，那一样啊，这个是上个星期的部分哈。那今天的话呢哈，这个刚刚合并的部分在这里
那另外的话呢，我又有讲了另外一个范例，就是那个就是台北市的行人专用那个清洁箱，啊一样啦，你可以把它怎么合并在一起，反正合并的逻辑不外乎就是用 OS 点 work 哦，给它一个路径，然后呢就用 for 回圈把这个档案一个一个的读进来，然后放在这边做读取哦，所以这两行是读取，然后这三行的话是写就是存档哦，开启，然后存档。哦，开启存档，然后这样一个一个一个的，所以其实啊，基本上架构蛮固定的。所以以后呢，假设说啊，你们遇到类似的案例的话，啊，那就可以把它套有点像套范本一样啊，把它套用上去，就可以做档案的快速合并。那分割的话呢，关键的地方就是这个 split 这里读把档案这个 O 读进来之后的话，后面呢。做切割啦，那切割的话，split 因为我们原来已经在档案里面呢，就是把档案跟档案中间后面呢都加两个换行，所以 split 的时候呢，那我可以把那个切开来，然后放在一个 list 一里面，那 list 一里面第一个的话其实编号零那就是三重，那我就把三重里面的那个资料把它打开，然后并且把它写出去，一个一个把它写出去。那就存档，OK，好，最后把它关掉，那并且把那个档案给移掉的话，remove 掉，哦，那就是完成整个分割的动作，OK，好，那基本上这两段程式码，云端上都有，各位可以参考哈。那今天的话呢，我们接着继续再来看，这是上个礼拜的东西哦，那这个我们上课影片啊，我建议各位回去哦。有时间就把刚刚讲的部分再把它做复习，因为这些东西的话，跟后面要讲的其实是有关联性。如果你对于刚刚讲的部分假如不太熟悉的话，那之后会更困难。OK，那今天的话呢，我们就要延伸这个上个礼拜的部分，今天要继续来看所谓的资料库了。那程式里面其实用到资料库。的机会非常非常的大，因为呢将来的资料如果你把它存在档案里面的话，那档案有个缺点就是说它没有像那个资料库有栏位式，也就是说呢你将来要去做资料的查询的时候，当然就没有资料库来的便利，或者甚至你要做报表的时候，当然呢你放档案里面它可以暂存，但问题是你要做报表要查询资料的时候。也当然没有资料库那么方便，所以这个我们今天的话呢，重点就要继续来看那个资料库。那在 Python 里面它已经提供给我们一个很不错、很棒的一个小型的资料库，叫 SQLite。OK，那这个 SQLite 有几个特点这边有大家有叙述，这第五个单元里面我在第43页里面把那些重点稍微说一下。第一个的话呢，就是说 SQLite 它是跨平台的，也就是说你不管在任何在 Windows 也好，在 Mac 也好或者在 Linux 其实都可以用，OK，甚至在手机上面其实那个也都会用到 SQLite，OK，那 SQLite 的好处当然就是它微型所以它其实非常小。那另外的话呢其实它的这个。大概有一些相关说明它支援这个NSI 就是微软的那个编码方式了那其他的话也支援 Unix。那底下的话呢，今天我们就要来跟各位讲一下有关资，那资料库其实基本上呢蛮复杂的所以我今天主要讲的是说你应该要学哪些最重要的部分呢？OK 那所以呢，我底下会给各位一些范本，反正你也不用从头说自己慢慢 key 啦。其实最重要就是说，你要了解几件事情。第一个SQLite 里面怎么建资料库，第一个第二个的话呢，如何在 SQLite 里面呢建的资料库里面再建资料表？OK，那资料表的话呢，再来就是说呢，资料表它会问你说你有几个栏位，所以在资料表我们要几个栏位？OK，那建好这个资料表之后的话。那再来的话，我们要如何把资料放进去？所以基本上我们大概就是至少要学会什么？如何把资料放，就是新增资料，insert into 资料。
那再来的话就是说呢，如何把资料做查询，好，所以主要你大概学会几个重要的点呢。那第一个新增查询啊，这最重要。再来就是啊，如何针对那个资料做删除跟修改，好，所以其实主要呢，你只要学会那个资料库的五大功能的话，基本上操作应该就比较相对比较没有问题。那底下的话呢，我这边都有一些范本 ，OK， 比如说呢，我这边有第一个哈，你们可以看到在第44页这边，好，第44页这边，那你们等一下的话哈，就可以做一个，干脆直接拿这个当范本吧哈。这个范本的部分的话哈，请各位注意一下，就是主要是从第44页这边哈，然后从 import 哈，一直到这个 close 这边哈，你等一下，请各位哈，就是在 spider 里面哈，先开一个新的文件。再来的话呢哈，请各位把上面注解删掉哈，然后呢，找到那个第44页的这个地方这一段哦，哈，就是底下这边 import SQLite 一直到 close 这边，我们先把它 Ctrl C 好了 ，OK， 然后直接怎么样，把这一段44页这边哦，把它贴上，哦，那我们基本上哈，可以拿这一段呢当成我们的范本 ，OK， 那这个范本的话，大概跟各位说明一下，其实它这个范本里面呢也有相关的说明了哈。那我把比较重要的部分跟各位说一下，将来的话你可以拿这个范本来做修改就可以了。首先第一个哈，我要怎么样建立这个资料库哈，那你可以看到，当然第一个了哈，我们是利用 SQLite 3的这个模组，那利用这个 import 有没有 import 它，因为呢如果你今天要做有关资料库的相关动作哈，那你就有必要怎么 import 哈这个 SQLite 3哈。那如何建立资料库呢？就是利用 SQLite 3里面的一个方法，叫做 connect。connect 顾名思义嘛，就是连线。其实这个 connect 你也可以把它解释成什么？建立资料库的动作。所以底下的话，后面的话有一个字串，这个实际上就是一个资料库的实体。也就是说呢，将来它会用一个档案的形式存在，所以将来的话会在你的根目录底下哈，会产生一个档案名称，叫 cursor01.d。那你这个名称将来是可以改的，你如果不叫 cursor01， 你这个可以把它改成别的名称啊，都没关系。那一般副档名是 .db 啦，当然如果你不叫这个副档名哈，也一样可以执行，只是一般习惯是。给一个.db 的一个副档名 ，OK 哈，好，那这一行的话，实际上就是建立一个什么？建立一个资料库，好，名称叫做 cursor01.db。那前面的话呢，用一个什么？用一个物件去接它，也就是把这个资料库变成一个物件，丢到前面。所以这个 conn 哈，你可以把它当成是一个有点像什么资料库物件。那资料库物件里面呢，因为资料库里面哈，还会放很多个资料表，所以呢，我们如果要去存取资料表的话，那会需要利用这个物件里面的 cursor 的这个方法。那 cursor 的话，实际上就是什么，对应到一个什么，这个 cursor 哈，英文名称也许翻译查应该叫游标啦，不过这里的话，你可以把它当成是一个资料表物件。哦，所以 count 是一个资料库物件，这个是资料表物件。哦，那再来的话呢，我们就要建立什么？建立资料表。我刚刚讲哈，那如果说我今天呢，假设我在一个资料库，资料库它也许长得像这样吧哈，然后呢，里面的话要产生一个 table 01的资料表，有点像是 Excel 里面的工作表。哦，那里面的话需要两个栏位，一个栏位叫这个哈 num 哈，第一个栏位。其实就是 number 啦，就编号啦齁。第二个栏位的话就是 TL 啦， TL 是电话。那它的资料形态的话就都是文字齁， OK。那如果说我今天呢我要建立这个资料表空的资料表的话，那最重要就是利用什么，利用这个资料表的物件里面有一个方法叫做 execute。
execute 的话就执行了哦，执行什么呢？执行刚刚上面的这一串 SQL 语法，意思是说哦，哎，帮我跟资料库哪个资料库？这个资料库跟他沟通一下。哎，啊，因为呢，跟资料库沟通一定要用一个语法叫 SQL， 所以其实这一段哦，就是一个 SQL 语法。然后呢，你跟他沟通之后说哦，请你帮我在资料库里面哦建一个资料表，名称叫 table 01。OK 哈，所以哦语法叫 create table。那这一串这个中间会加一个 if not exist 哦，这个意思是什么呢？就是说如果当它不存在的话，你再帮我建立。但是如果已经有这个资料表的话呢，那就不要，就是你就是照原来的 OK 哈、哦，好。那底下的话呢，就新增一笔资料看看，所以哦，特别注意哦，这一前三行哈、哦，其实就建立资料库哦。那这一个的话就建立资料表、资料库、资料表。那第三段的话呢，实际上就是把资料放进去。那把资料放进去哈、哦，一样会用到一个语法叫 insert into 哦。那特别注意哦，这边我们有建了一个 table 01嘛哈、哦，那我就是在把什么这个。跟他讲说、哦、我要把这个编号一跟这个电话哈，哎，帮我怎么样塞到这个里面来？所以啊、哦，这个一的话就会放在这边一，那这个电话号码的话就会被塞在这里，好、哦，被塞在这里。所以啊、哦，第一笔资料就被丢进去了。那怎么丢一样嘛、哦、就是跟他讲说啊 ，cursor 点 sq， 然后把上面的语法 跟那个资料库沟通一下。那最后记得哦。com 点 commit 这个一定要，这个 commit 的意思是说确认啦、啊，有点像那个 Excel 里面有点像打勾啦，有没有 commit 啊 ？commit 确定哦。那最后呢，如果要结束的话，那我们就把它 close 掉。OK， 所以哦，这边的话，我把它执行一下。哦，那你会发现哦，那执行的话，当然它没有任何错误讯息的话，那表示已经把那个这个资料库建立了，哦。然后呢，资料也放进去了，那只是说我怎么知道呢？到底有没有成功哦？那你们可以到，我是放第一碟底下的这个目录啦，因为我是放第一碟的 Python 117，那你可以看到哈，我按照那个修改日期排序，修改日期哦，哎，各位有没有发现，这边就会产生一个叫什么 cursor 01，啊，其实副档名检视这边有个副档名，把它打勾好了，哦，哎，你会发现哦。在我的什么呢？在我的D碟，其实就是这一个我的这个程式的根目录就对哈、哦，就会产生一个这个。我用修改日期，那我们的资料基本上哈、哦，这个 table 01呢，就在这里面，那这个资料呢也会在这里面。那只是说呢哈、哦，哎，这个地方要怎么开？跟各位讲哦。有点像是 Access 资料库啦，当然就是说，如果你 Access 资料库电脑没有装 Access 这个程式的话，你打开会是乱码。这个同样的道理，点开来你会发现，它找不到对应的程式去开它。所以哈、哦，我教各位一个方法，如果你要开它的话，这个时候哈、哦，可以到那个云端白板上面，啊，找到一个程式啊，因为我为了说让大家可以开启那个 cursor01.db 哈，我有在那个云端上面哈，我印象中应该放在补充资料吧哈，打开一下，有放了一个叫做SQLite Browser， 这个是一个免安装而且是免费的一个程式，然后把它下载，按右键下载，然后再点开下载也可以哈。那因为它免安装，所以你把它下载之后解压缩，因为它是 EIP。哦、然后呢执行它再去开启这个点 .db 的程式，那你就可以看到里面放的东西了，所以把它开启，哎，这个在资料夹中显示好了，然后按右键解压缩至此 OK， 那你可以看到解压缩至此这边就有了、啊、这个就是 SQLite Browser。 那你会发现、哦、如果我要开刚刚的这一个资料库哈，这个资料库哦，哎，我看拖拉这样 O 不 OK？ 放开，哎，其实好像也可以，哎，它也可以接受，或者你用开启旧档，然后去那个什么呢？低碟底下嘛，所以我是低碟底下的这个 Python 啊、哦，你们这个也可以啦，点开来啊，开起来，那你会看到哈、
特别注意哦，你不能直接打开，因为它里面没有内建的程式可以开启。那我就用 SQLite Browser 打开之后的话，各位可以看到哈，它的那个页面哈，第一个就 data structure，database 刷就是资料库的结构嘛哈。那结构里面你会发现，它里面就会有一个 table 资料表，叫做 table 01。OK，那你可以把它展开来。它就有两个栏位，field 就栏位啊，第一个栏位叫 number 啊，第二个栏位叫 tl，然后形态的话就文字，啊，当然如果你要知道说，那我刚刚存的资料有这个一嘛哈，那存在哪里呢？你可以看到这边有个 browse data，你会发现这边就一，有没有？编号一，电话号码。当然如果你要新增第二笔的话啊，你可以再什么？再把这边的资料改一下，这边叫二，然后后面的话也许改成什么？98765啊，这样子。好，那如果我要新增的话，我可以再把它执行一下。那如果没有错误讯息哈，你就可以在这边呢把它切过来，再切过去。各位有没有发现这一笔资料哈就会被写到哪里呢？写到我们的这个里面呢？啊，同样道理啦，你如果再改。这个，它就会不断去变动了。所以如果你假设了哈，你假设这边可以做一个界面，让它可以填啊，比如填编号啦，填电话，就把它写到资料库里面去了。OK 哈，那这个地方是一个简易的一个资料库的一个范本呢，所以请各位也许先试试看吧哈。那这个我再把重点回归，第一个就是在第44页这边这一段，你把它复制贴过去。那第二个的话呢，执行之后，如果你要开档的话，请你在哪里呢？云端上面找到这个补充资料，这边有个叫 SQLite 的 browser。OK，来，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